那今天呢，咱们聊一个让人觉得特别憋屈的事儿啊，顺便咱们也出气支支招。就在4月17号，就这一天之内啊，咱们周边的海域、空域连续冒出来2只特别讨人嫌的苍蝇，嗡嗡的绕咱们家的院墙转悠。这走位，这姿态啊，那是相当的具有针对性。第一只苍蝇是日本海上自卫队的雷号驱逐舰，好家伙，大摇大摆、高调无比的穿过咱们的台湾海峡。还有第二只苍蝇，是新西兰的一架反潜巡逻机，也是吃饱了撑着呀，不远万里的跑咱们东海、南海的空域，搞什么所谓的巡航，实际上就来滋扰咱们的领空领海。那说句大白话啊，也说句难听的，这2只苍蝇干的叫什么事啊？这就叫标准的蹬鼻子上脸。面对这种事啊，咱们老规矩，外交部门立刻发出了抗议，严正交涉。但是各位，咱摸着良心讲啊，你觉得光靠嘴皮子抗议能让这些跳梁小丑停止对咱们的骚扰吗？绝对不可能啊，是不是？我相信各位的心里面都跟明镜似的啊。这种经过人家后方智库精心设计好的多国联动的试探性挑衅，以后绝对还会源源不断的来。现在全球是什么乱局呢？那是火药桶满地滚啊！在这种复杂敏感的节骨眼上，他们跑来恶心咱们，绝不仅仅是个做姿态这么简单啊！他们这是在温水煮青蛙，一步步的压缩咱们中国的战略回旋空间。这都欺负到姥姥家里啊，咱们是不是得拍案而起了？是不是得拿出点让这帮人知道疼的硬菜了？咱们先来扒一扒日本这艘雷号驱逐舰啊。日本现在是越来越不藏着掖着了。从性质上来说，日本军舰穿航台湾海峡，这绝对不是他们嘴里面轻飘飘的一句航行自由就能糊弄过去的。大家想想啊，台湾海峡是啥地方啊？从法律上，从地缘政治上，从咱们中国人的历史情感上来说，那是咱们两岸之间的内海啊。它绝对不是什么谁想来就来，想走就走什么普通国际大马路呀。在这件事上啊，日本作为当年侵略过我们，在台湾问题上挑衅的国家，你本应该夹着尾巴做人，保持1万分的克制。可是现实呢？现实是彻底疯了。他们是不仅不反思，反而仗着背后有美国撑腰，天天想着怎么把水搅浑。他们现在不断的跟域外势力搞什么军事协同今天呢跟这个美国演习，明天跟菲律宾勾结。在台湾问题上他们正在像切香肠一样，一步一步的突破原来的底线。你们看日本这几年的德行一开始呢是这个嘴上喊喊关注台海局势，后来就变成台湾有事儿就是日本有事儿，现在都好了，直接派着那种带着炮的军舰跑到海峡里晃悠了，这行动轨迹早就越过红线了。他们心里面怎么想的？他们就是在想，你看我进去了，我又出来了，你能拿我怎么着？我下次还要带着兄弟们一起进去，气人吧？那说完日本这只老苍蝇咱们再来看看新西兰这只奇葩苍蝇。这新西兰派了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到咱们东海、南海来。新西兰在国际地缘政治里压根就不算什么核心玩家，它就不是传统意义上亚太军事博弈圈的腕儿。它的军力可怜到什么程度呢？这么说吧全国上下翻箱倒柜，唯一能拿得出手，能在国际上装门面的，也就这几架买来的 P8A 反潜机了。这里呢跟大家科普一下其实这个玩意儿吧，就是拿那个波音737客机改装的，肚子里呢塞满了偷拍设备和雷达，其实根本不是什么能打硬仗的战斗机充其量吧就是一个空中狗仔队。可就是这么一个军力拉垮的南半球小国，这几年却像吃了猛药一样频繁的参与美国主导的什么区域安全行动，把枪口直指中国呀。各位，我就问一句，你能忍吗？一个经济上极度依赖咱们中国靠着卖给咱们农产品活得滋滋润润的小国，竟然敢不远万里飞越半个地球跑到咱们中国的专属经济区里来挑衅，这说明什么？说白了，人家骨子里就是看不起咱们。人家一边呢在咱们中国市场上赚得盆满钵满，另一边抹了嘴就骂娘，觉得就算我派飞机来骚扰你，你中国也只能抗议2句，你还能拿我怎么着？反正我没有进你的12海里领空，你咬我呀。人家派个巡逻机来恶心咱们然后得意洋洋飞回去了。
回去呢还能跟美国大哥领赏。这个时候，咱们就得看一出极其讽刺的国际双标大戏了。大家发现没有？这帮在咱们大门口耀武扬威的国家啊，现在面对中东的伊朗，那叫一个噤若寒蝉，乖得像孙子一样。哎，就拿这个日本来说，那个成天对咱们大放厥词的高氏大妈，给伊朗方面通了个电话，打了足足20分钟，你猜怎么着？那个语气哦，那叫一个谄媚哦，那叫一个小心翼翼，哎，生怕哪句话说重了，惹人家不高兴。再看这新西兰，美国大哥前阵子在红海霍尔木兹海峡那边被搞的是焦头烂额，想拉小弟们组个护航编队。新西兰一听，头摇像拨浪鼓一样啊，第一时间就严词拒绝了。哎呀，大哥，我这几架破飞机还要留着看羊呢，中东那个浑水我可不去啊。为什么？因为他门儿清啊，伊朗那是真敢动手的主儿。你在霍尔木兹海峡惹事啊，人家伊朗是真敢开火，真敢扣船，真敢把你的飞机揍下去的。这帮怂包啊，知道去那里是要付出代价的。可是面对中国呢，新西兰就不怕了。为啥不怕？因为咱们一直以来太讲究大国风范了，太讲究和气生财了。新西兰就觉得中国好脾气啊，我在你这赚了钱，再去你家门口吐口痰，哎，你最多呢也就是发个声明抗议一下。所以大家看明白了吧？以口头抗议为主的应对方式啊，在现在的流氓丛林法则里，到底还有没有威慑力了？现实呢，已经给了我们一记响亮的耳光，没有，绝对没有。哎，如果我们只是口头警告啊，没有让他们付出实质性的割肉般的代价，那他们下一次、下下次一定还会来。日本不是第一次穿台湾海峡，新西兰也不是第一次派军机来，对方已经通过一次次的极限试探啊，得出一个极其嚣张的结论：当前中国应对挑衅的反制手段根本拦不住他们。哎，我们的抗议啊，在他们的耳朵里，就像是那种设定好的自动回复语音信箱。有人可能会问，难道咱们真拿他们没办法吗？咱们打不过他们吗？开什么国际玩笑？咱们手里面攥着大国重器，随便拔一根汗毛啊，都比他们的腰还粗。咱们不是没有反制能力啊，而是咱们在克制。咱们的高层啊，在下一盘大棋，要维护整体的外交布局，不想因为一点点局部的摩擦就直接掀桌子，搞系统性对抗。那毕竟咱们还得做生意是吧？还得讲究国际形象。这个逻辑在太平盛世吧，当然是没问题的。但是问题是啊，现在这帮流氓天天在踩咱们的底线啊。当反制永远停留在口头警告和低强度摩擦的层面上时，在对方眼里啊，这就成了可承受的压力啊。哎，他们就会觉得，哦，惹中国一回，也就是被骂2句嘛，这生意太划算了。真正的威慑从来不是靠外交部发言人啊皱着眉头念稿子建立起来的，而是靠大炮和导弹建立起来的，是靠明确的成本传导机制打出来的。只有当他们清楚的知道该往前走一步啊，腿就得断，敢伸头，头就得掉，他们才会老实。不信啊，咱们拿澳大利亚举个例子啊，前几年澳大利亚那叫一个跳啊，每年至少3-4次啊，派军机军舰到咱们南海来找茬。结果呢，咱们实在烦了呀，直接派出了055型万吨大驱，这可是连美国航母舰都得绕道走的真家伙。咱们的055大驱啊，直接开到澳大利亚的家门口，哎，沿着他们的海岸线结结实实环游了一圈，这就叫寇可往，我亦可往。这一圈下来啊，效果那是立竿见影。澳大利亚全国上下都吓傻了，媒体都惊呼中国军舰逼近。从那以后啊，这几年大家看看，澳大利亚来咱们这挑衅的次数直接锐减到了每年1-2次，甚至都不敢声张。这说明什么？这说明这帮人和他们的跟班骨子里就是欠收拾。你跟他们讲道理，他给你耍流氓；你给他亮刺刀，他立马给你跪下唱征服。那基于这个逻辑啊，面对日本和新西兰的得寸进尺啊，咱们必须得实打实的让他们感觉到疼。有网友就出主意了，我觉得挺好的。第一，军事层面，以后在台海甚至东海、南海只要发现那种心怀鬼胎的外国军舰，咱们得改规矩了，别再光用无线电喊话，也别只发红外干扰弹，直接建立新惯例，实弹警告。
舰炮直接瞄准其前方海域，轰他2炮，这叫物理清障。咱们凭什么惯着他们呀？对不对？要是别国军舰敢去美国的西海岸转悠，美军会只用大喇叭吗？那早就是导弹锁定了。咱们在自家门口听个响，那是合法防卫，不给他们点颜色看看啊！哎，他们真以为中国人的炮管是用来放礼花的。第二，法律层面，光有拳头还不够啊，咱们还得有制度化的紧箍咒，直接通过立法把那些频繁挑衅的国家拉入航行黑名单。你日本军舰不是爱来吗？行，以后所有挂日本旗的商船游轮经过咱们的水道，通通实施最严苛的合规检查，不仅要限航，还要进入特定海域。咱们立字为据，让法律大棒抡起来，这可比外交抗议疼上10000倍。到时候看日本国内那些损失惨重的资本家怎么回头撕碎那帮只会拱火的政客。第三，经贸层面，那对于日本这种死不悔改的，必须打蛇打7寸，进一步收紧战略物资和能源出口。你不是想跟着老美混吗？那就去问你的美国爹要饭吃。同时严查日本军工背景企业在华资产，查到一个罚一个，甚至直接没收。外交上如果不收手，直接降级关系。我们要用事实告诉对方啊，不把挑衅者打疼，东亚就永无宁日。那至于新西兰这只小虾米呢，外交部直接发最后通牒，这就是最后一次啊！下起那个破飞机再敢来，咱们直接开启全面经济制裁。哎，你那个引以为傲的牛奶奶粉，一箱别想进中国海关，留着你们自个儿当水喝吧。切断一切商业往来，就是要让你明白大国的底线，碰一下就是粉身碎骨。日本为什么敢来？新西兰为什么也敢来？甚至前几天德国的军舰也想来蹭热度。其实说到底，根子在哪儿？根子就在台湾。这就像咱们这家院子里有个离家出走的逆子，手里面拿着家里的钥匙，天天跟外面的流氓勾搭。只要这个逆子一天不收拾服帖了，一天不收归家门，外面那些阿猫阿狗总觉得有机可乘总想跑过来趴在墙头上占点便宜。那如今最可怕的趋势是什么？是美国这帮兄正在拼命的把台湾问题外部化、国际化。他们想把咱们纯纯的中国内政问题包装成一个所谓的国际安全议题。一旦这种荒谬的说法在国际上被彻底固化了，咱们以后再想处理家务事面临的阻力和苍蝇就会成倍的增加。所以打蛇打7寸，擒贼先擒王。解决台湾问题已经到了刻不容缓的地步了。那现在全世界是个什么局势呢？俄乌在那边死磕，中东那边以色列和伊朗剑拔弩张，整个西方世界被拖在泥潭里焦头烂额，自顾不暇。这叫天赐良机如果咱们不趁着现在全球日趋混乱，快刀斩乱麻的收回台湾，彻底锁死第一岛链那等未来人家缓过劲儿来，重新把这个矛头全部对准咱们再想动手，恐怕就要付出千百倍的资源和牺牲了。有些事咱们已经忍了70多年了，有些事儿真的不能再拖了。真理在大炮的射程之内，尊严在剑锋之上。只有把台湾牢牢攥在自己手里这帮跑到咱们家门口蹬鼻子上脸的妖魔鬼怪才会彻底的灰飞烟灭。